说狗，对，上厕所也行，找厕所也行，听到口令就去，不要酝酿了啊，准备要拉了，让他拉。今天上面训练一只泰迪熊啊。哎，你好，上面训练。哎，对，教狗狗的。哎呀。啊，米德，来，啊，他就住这里是吧？那他上厕所在哪？是不是？哦，这边哦，有厕所是吧？这小狗是它这个，你们都有点坐不住它，更何况让它去上厕所这个事情。好，现在我们还是一样的，你说你们教狗它，刚好我先做一下这个第一步，我们先把这个狗厕所让它先找到，然后到时候呢还是要换这个位置，还要加口令。好，抖一下绳子啊，它可能会咬我绳子，可能会上，没问题，上去了行，没问题。OK， 对 ，OK， 说的 OK 下来，对 ，OK， 哎，没问题，抖了绳子上去了，哎，它是不是你们练习它也是这样两个脚站在上面？它要下来。让它在这个里面，因为它这会儿有点急，知道吧？让它脚在这个底下。让它脚在下面来，就是我现在对它的要求是什么？上去了以后还得4个脚在这个网子上面踩着。如果说2个脚在上面来了，就叫相当于没做对，我继续让它再下来啊，这个叫要求啊，这样子。OK， 没事，看着，上去了，停，脚，我现在让它的脚要再踩在底下，上去了就放松了。你们跟它练习，它会不会像刚才那样叫吧？刚开始会。OK。小个子。来着。对，要依信号行事。因为为什么他不听指令，就是因为从这个小要求没有对他有要求好。什么叫小要求？就是我现在对他第一个要求就是，我只要抖了绳子就让你上去啊，不是说让你自己上去。当然他自己上去呢是他的一个主动性，他以后也能够学会主动去排便。OK， 小点儿，来着。对。就是弄绳子，他还得上那个，就是没带着这会儿，不弄绳子，他就直接一直下来。所以说第一步的，你现在有绳子这个要求其实跟他没有很到位。什么叫要求？就是我说了，要让他4个脚都要踩在底下，因为他现在本身脚踩在这个上面本身就是很着急的事情，所以我要让他这个把这个事情做得更稳一些，定位的事情做得更稳，不然你下次没有绳子，第一你让他来他不来，第二你没有绳子你让他来，他就算来了他就跑了，可能就会跑。所以现在有绳子一定要先把所有的事情要做稳当。刚才我们做的练习什么呢？就是抖了牵绳，他能够知道上去，而且他不跑下来，这个叫做第一步。第一步做好了 ，OK， 做好了以后，咱们再给他做第2步加口令。今天我们给他加一个新的一个口令，叫找厕所。我们今天不说上厕所，因为很多人他理解成上厕所，哎，我的狗会上厕所，但是上去它不拉不尿，他会有这样子一个思维。我们今天是让他找准，因为我们只会在什么时候跟他说这个找厕所几个字，只会在他乱拉，让他来乱拉的时候，他相当于在这里乱拉没找对嘛，没找对我干嘛？找到是不是让他找准找到？所以我今天我们让他听找厕所几个字跑到这上面来。找厕所，好，还是一样的听懂啊。我们说了以后怎么做啊？说了以后抖一下绳子，找厕所，说了抖一下 ，OK， 对的，好，hold住。第2步的练习呢，绳子一定要保持放松，口令不用说很多遍。找厕所，说了以后带他去，等会儿就慢慢的再进入到没有绳子的练习啊。找厕所，说了以后带他去。随便我在这里干嘛？反正我只要没有说这个，你就不能去，是不是？我在这里走，他也在这里走，在这里玩，找厕所，是不是？说了话他就得去找厕所。安静，对，放松，对，绳子放松，对，放松，抖动，对，抖动，他自己找，跟着他去。找厕所。对。我们刚才练习的抖绳子也好，说口令也好，我的意思是什么意思？就是这个狗在我面前乱拉乱尿，我其实是想要跟它有一个快速的沟通。你不要在这里拉便便，你赶紧去到狗厕所，或者你赶紧去到卫生间。其实我内心的想法是这个，但是我说这么长一句话，它听不懂，所以我一抖绳子，其实就是很快的跟它沟通是不是？那我在家里面没有绳子的时候，我的口令就变成了一根隐形的绳子，找厕所。对不对？一说这个口令，这3个字就代表了你不准在这里拉便便，你赶紧去到狗厕所。其实就代表了这么长一句话，所以我们用找厕所也行，上厕所也行，或者厕所几个字也行，他只要听到这几个字能来到这边，是吧？
在家里面，如果说我们操作的时候没有绳子了，啊，因为我们刚才所做的所有的练习是给他压力嘛，对不对？给了他压力，他知道去逃避。所以我现在没有绳子了，我可以用我的这个手可以拍他，也可以用我的脚去碰他，也可以用我的这个棍子也好，衣架也好去碰他。比如说我现在跟他说了，找厕所啊，他能去，那没问题，那说明练习的可以，他不跑能去。那如果说 OK， 那如果说我跟他说的话，他不去，比如说在这里待着，找厕所他不去，是不是抖绳子？是不是抖一下，还是抖2下，还是抖3下？他只要去了我就不抖，去了我就不抖，是不是？那我今天看到这个狗狗，可能今天可能在又换了一个地方，可能今天又在这里拉大便，或者在这里拉小便。我现在也没有绳子，也没有棍子，我看到他在拉，但是我跟他说的话他不去，找厕所，用我的脚碰他，就是一定要记住是1 2 3 4 5 6 7，也可能是1 2 3 4 5，也可能是1 2 3，只要他去了，是不是就没有这个沟通了，懂吗？是持续的一个力告诉他，当然不是一脚把他踢飞啊，不是一脚把他踢飞啊，对，你要拍他，因为这个狗它确实对手呢有点敏感。上厕所。啊！那刚才我看他2枚可以看。可以，对，在这里待着的时候。上厕所。对，哦，听到口令自己去找，对自己去找到。嗯。上厕所。我们刚才所做的所有的事情呢，都是在叫找厕所，厕所找得准了，它能够听你的口令去了，有绳子没绳子都能去了。那你的狗狗现在只需要做一件事情，次数，训练的次数。我刚才所做的事情呢，不叫做训练，只是让它找到厕所，是正儿八经的，我让狗狗能够学会定点排便的训练，叫做它在乱拉的时候，找厕所也行，上厕所也行，它去到那边，这个才叫做训练1次。它又在乱拉了，小便也行，大便也行，我又让它去，这才叫2次。你想一天它会在家里乱拉几次，而且你能看到几次？所以说我们现在缺的一定是次数。你像你训练它坐下，握手，趴下，是不是也得有个5次、10次、20次？是不是有次数它才能学会？所以这个狗狗它现在学大小便的这个事情，为什么一直没有学会？因为它每天排便的次数是有限的，所以它现在重点是什么？它只要在乱拉，我就让它去，有绳子没绳子，反正都要让它去，这个就是重点。所以现在这个狗在我面前放出来，不管是拉对还是拉错，都是小事情了。因为我放出来，它自己能去拉，就是越来越对，越来越对，就是我想要就这个情况。放出来如果拉错了，我就跟它有沟通嘛，有沟通有次数，它才能学得会。所以对和错已经不重要，主要是次数。那怎么有这个次数呢？老师，我现在看到它的时候，它已经拉在这里了。我回到家里的时候，全部都是大便小便，而且我现在花2个小时看它，它又不拉，这是你们现在很困扰的点。我现在如果8点钟起床或者7点钟起床，我给他吃了饭喝了水，给他10分钟的时间，给他选择和没有选择。10分钟的时间，他只有2个情况，要么是排便，要么是不排便。如果排便就有2个情况，排了便，排对和排错嘛，是不是？排对了就越来越对，排错了我就告诉他这个没关系。最重要的是10分钟时间、20分钟时间一到，他没有排便，然后你人一走，他又要在家里拉。所以我现在10分钟时间到了，我狗狗没有排便，我就把它，我现在先做这个事情，我就假装是把它抱着它的意思就是让它这个空间缩小，排不了便。我8点钟、9点钟、10点钟、11点钟、12点钟，我都这样抱着它，它是不是排不了便？等到我12点钟一到，我把它放到地上啊，它闻一闻放松了，一下就1、2分钟就会在我面前排，因为它一上午都没排嘛，所以我抱着它，它肯定不会排。但是你们要上班，大家都要上班，我不可能一直抱着它，所以现在这个笼子呢，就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工具，我把它放在笼子里面，但是这个笼子现在对它的空间来说是什么？很大，它想睡觉，它在这里睡觉。他想排便，他会干嘛？他想排便，他又会跑到这里来排便。所以这个空间我应该怎么去给他做管理？我相当于我找了一个人把他抱着，应该找一个什么东西？找一个盒子啊，或者找一个板子把它挡在这里，是不是？相当于我人把他抱在这个小角落的，是不是把他抱在这里了？他没有办法活动。等你3个小时有空了，5个小时有空了，7个小时有空，一放出来，是不是就有这个次数？次数只要有了，他学这个事情就会快，懂吗？早上都在拿这个东西在那个戳啊，还有。对，就是要把它挡着，让他拉，他是不是拉不拉嘛？对啊，他不拉。对啊。后头我在厕所去收着他也不拉。不拉，我跟你说，你再给他10分钟，你想吧，你给他2个小时关在这里，他不拉，放出来你就只需要给他一个时间，就你调个闹钟5分钟时间，10分钟时间到了，你没有拉，继续关着，继续关着。你如果说这个狗它想拉，它会它会有这样子的一些行为要告诉你，哦，我知道你想拉了，一放出来，哦，对，它会跑笼子嘛，它会告诉你，所以说它会有一些信号，对吧？对，它摇脚要跑笼子，对，它有信号，对，那你把它一放出来，你只需要自己能去，哎，越来越对，不去就告诉他嘛，是不是2下就去了？所以这样子的沟通，它才会有一个自己主动的去排便。而且你刚才所做的所有的练习，有没有发现狗狗有个什么情况？哎，怎么会自己去呢？这狗怎么会自己要去到那边呢？它觉得你要说它，它觉得你要打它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狗狗以后它会在家里有一个这样想：我只要做这个事情，这个人就要拍我；我只要做这个事情，这个人就要拍我。所以它下次只要想到要便便，哎，这个人又要说我了，他自己就去了，懂吗？他有这样子的一个主动性。以后你放出来，你什么话都没说，哎，这个狗怎么自己就去了，就去拉便便了，懂吧？它是需要一个次数，所以你现在需要管理的事情是
让他先不拉不了，先让他不拉。你想让他什么时候拉就什么时候拉，放出来，反正拉对和拉错，拉错了我就告诉你，拉对了就越来越对，好习惯就越来越对嘛，越来越对。现在最主要的一个是叫做次数，第二个呢就是让他先不要犯错，对吧？就是你不要放在这里面，他想拉的时候就在里面拉了，你又看不见，那也不行，对吧？拉了，要准备拉了，让他拉。所以他拉完了可以自己下来。